面面理财理健康，今天继续为我们邀请到是国家级基金操盘手凯哥，男神凯哥来到我们节目当中。凯哥好。小朋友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这一阵子 AI 的旋风啊，是对，还是最热就是电子股，但是我们今天要告诉您，除了电子之外，您知道还有哪几个族群是很夯的？一个我们之前讲过就是航运，对，再来就是今天我们要讲的重点，好，来看看后520的行情需要借东风吗？答案出来了哦。台湾风能最有效率的其实不是陆域上的风能哦，其实大家过去对风机的概念、哦、其实大家在抗争就是岸上风电，在我们的苗栗家乡竹南那边有很多啊，对对 对, 对，但其实岸上风电的发电量其实不是很够的、嗯、其实未来的重点会是离岸风电。 OK， 那现在重点来，你今天要讲的是1516类是吗？哦，1516类算是边算是附带的一部分。1516的今年是很夯，对，后来跌下来，现在大概有修正三四，差不多了，但是也该落底。我刚刚讲了、啊、路上的风电呢、啊，其实不是最重要的，其实离岸风电还是最重要的。嗯，其实你可以看哦，它这个几个条件，第一个是满发时速哈、哦，一年2400个小时，离岸风其实一年可以发3000个小时，哦。当然就是它的技术门槛比较高，所以我们等一下讲说哪一些公司是有技术门槛的、哦、哪一些公司相对比较没有高的这么技术门槛，我们就可以从这里面挑到黄金、喔、再就是陆上风电相对是空间有限的，但离岸风电基本上是整片的海洋，对，那你可以摆多少风机你就可以想象、嗯、但是成本不一样，因为一台离岸风机相当于是3台岸上风机的成本价格，但是你要知道、喔、这个离岸风机摆设下去之后，基本上它不会像现在太阳能有回收的问题。像很多的太阳能板，基本上，哎，年限到了，它要回收的，它是高度污染的东西、啊。所以，如果你纯粹就绿能，哪个比较环保？其实，哎，风电其实是比太阳能还要更环保。整个一个赖政府上来之后，未来的核能会不会再度被启用？答案是可能的，但是它可能是用新式的核能去发电，但是这些绿能的发电它不会拿掉。那你看台湾的这个离岸风机啊，其实包括像丹麦啊，包括像澳洲啊，其实都来台湾怎么样，来台湾取经呢、欸、记得5年前的时候啊，其实我们离岸风电是被批评很厉害啊，他说完全没有扶植本土化，但是我们现在看看答案是不是这样，答案不是，其实台湾的离岸风电已经做到一个有模有样了、嗯、我刚刚讲嘛，丹麦澳洲都来取经了，是，对，所以我们现在选股要在您刚刚讲在第二个什么技术门槛，对，复杂度高，复杂度比较高，对，谁比较有这个就是技术门槛，技术门槛，然后它的竞争力是那个嘛，对不对？对，好，其实啊，重点在于说整个离岸风场的这个机组啊，相对是比较艰困的，因为它毕竟不是在路上、哦、它是在海上、嗯、基本上这个离岸风场啊，它的整个扇叶啊是一个 A380 喷射机啊、这个左右哦，两侧将近80公尺的距离，你可以想啊，80公尺是多么大。再來就是它在水下，水下机装呢，基本上呢、哦 okay ，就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东西。好、哦，所以这个水下机装也是一个比较难做的、哦。它跟岸上的风电就不太一样，岸上风电它没有这么严苛的条件。基本上我们刚刚讲啊，1516未来就是走到这一块啊，就是电缆跟变电的这一块，可是它的含金量没有那么高了。我刚刚讲嘛。这一块是最难做的，再来是这个哦，是很难做的。所以我们就要从这个技术复杂这边来找，对，去找标的。好、哦，那这个供应链最高难度的呢，基本上目前看起来就是水下基础的钢构、哦。那台湾能够做这个钢构的呢，目前只有2家嘛，一个是世纪钢，一个是中钢构。哦，那能够做叶片树脂的是上尾天力跟台塑，但是目前他们这些都能够交岸上风电的叶片，可是离岸风电的叶片就未必能够交哦。哦、所以这个是为什么上尾天力跟台塑基本上等他们举上尾的股价形态来看就知道了。所以你是说这三家现在都是可以做，都可以做陆上的。陆上，对。但是水上的，水上的可能目前我觉得上尾在认证。哦，对。那这个呢，轮壳基本上国内只有一家，就是永冠。哦，永冠。再就是水下基础，对，水下基础这个要打的比较那个根基要比较稳一点。那好，这边就是帮大家再复习一下，就是关键黄金。对。凯哥帮大家选股哈，那有红星当然是最好的啦哈、哦。对，那另外消失就是已经不符合多空选股条件。那绿星就是代表是比较空方选股的机会。是。好，那我们来看一下怎么挑好的股票。对，你看呢、啊？这个是上尾投控的形态啊，基本上
在一个页面里面呢、啊，我们要先抓的就是大量的这一根哦，这根大量的部分呢、啊，感觉上尾头控有一点点想要掉下去，不过我觉得应该是这个低点会守住哦。为什么呢？因为上尾头控现在正在认证哦，就是他用他这个回收的环保数值哦，正在认证这个离岸风电的叶片，如果过了的话，我觉得是一个很大的商机哦。那可是他还在认证中哎、欸。对。那我们要怎么投资？赌吗？没有。不是不是，我刚刚讲嘛，第一个是理论上这个大量低是不能跌破的。OK、哦。哦，所以它有点要跌破，又有点不跌破。其实你看它从这个地方跌下去，又假跌破，马上就收脚了。所以你最近就可以观察这一个低有没有站回来。Oh, okay. 你看哦，从黄金 K 的角度来看，基本上它是有守住的哦，因为这一根的大量在这里，这个的低大概落在137的位置，它其实是比日线早发现。好哦，为什么我们说我们这个形态很重要？而且再来是它是有短 K 保护的哦，哦，它是有132这个短 K 在保护。只是如果你是操作短线的人，也许在150这附近可以做一点调节，压回来可以再做一次，再往上。Okay, 那法人呢有进有出，对，是不是？你可以看哦，其实投信是站在买方的哦，投信这段时间加起来大概买了400-500张。而投信在最近的时间是减了100多张，嗯，而外资呢？外资很明显是站在买方哦。你们注意到5月14跟5月23外资都买了1000多张，所以看起来我刚刚讲嘛，它这个认证看起来是有谱的。好，那我们再看一下，这边还帮选一个是什么轮壳的，对，就是永冠。永冠的形态相对就没有那么漂亮哦，所以表示它在离岸风电的这个轮壳上面应该还没有交接，那看起来永冠它就只有交陆上风电、哦，它并没有交进离岸风电，是是，所以它形态就比较丑。对，好，因为凯哥是法人出身，所以他会帮大家搜寻这个法人现在的最新是动态，动态对，现在在伺机而动，或他们现在正在布局什么哈？好，那这是永冠，但你看它其实很坏，有很坏吗？其实也没有哦。也没有，但是它没有像刚刚那两档来的强啊。是是、哦，这个是投信有没有买？投信是没有买的。OK， 它跟上尾投控不太一样，投信基本上是不买，外资是有买有卖，基本上也没有太大的买超的动作。Okay, 对，我们再来看一下，这是在您刚刚讲是算一次水下基础工程的部分，刚刚提到有世纪钢跟中钢，对，就是离岸风电很重要一个东西，就这个基桩很重要。是，你要知道、哦、一只海上基桩啊。几个亿、啊，对，几个亿嘛，对对对对对 对, 對很重要。在台南呢、啊，你就可以看到很多的这种大型的机桩已经在岸边哦，准备要哦运送去海上哦去进行施作。是。那我们刚刚讲到一件事情哦，离岸风电告诉你什么？你要有口岸，你才有机会。所以你要做钢构的这个公司，你本身没有口岸，基本上你是做不起来的，哦、因为这个机桩非常的冲。世纪钢跟中钢构，你会选世纪钢？对，我们举例世纪钢的形态哈，你看世纪钢形态基本上大量高、哦、已经突破了、哦、大量高已经来到这里了。那我们来看一下筹码结构，你看整个投信是站在买方的呢，而外资其实也是站在买方的 哦，外资其实很早就开始布局哦，其实比投信更早。这里有很多爱心出现，对，你看其他一直在告诉你，哎，我是可以买的 哦，我比那个什么。永冠要好很多哦，对哦、嗯，那你看它的这一根大量就在大量高在294，它目前打回来就在294这个位置，形成一个支撑哦。那最近的世纪钢也要开始跟澳洲的风电厂开始合作了、哦嗯，世纪钢未来会在印尼的名单岛设厂，就近去支援澳洲的这个离岸风电的布置哦，是，所以。国内的离岸风电基本上它已经走出海外、哦、已经不再局限于台湾了，所以不要忘记哦，船产你没有买到海运还有风力可以买、哦、千万不要觉得说已经没有股票可以买了，也就是说当行情都还有族群在走的时候，基本上这行情就不至于是太偏空的一个格局、嗯、而是一个轮动的格局。那我最后问一下，他们的都有这些公司应该都有赚钱嘛，是不是？哦，很赚钱哦。哦 OK， 目前很赚钱，世纪钢今年好像也赚到10块钱。哦 OK， 对，那非常谢谢凯哥哈，在大家追逐电子股同时，或封这个 AI 或封 ETF 的时候，别忘了其实有一些应该跟着政策走。对，好，就520之后的，我们要算借个东风嘛。是，对，这个东风，然后甚至就是它股价已经修正之后，大家可以注意一下。
离岸风电概念股，是，也许它不是现在一下就涨，但是是非常有机会的，也要给一些关爱的眼神，希望大家能跟着我们的凯哥探究集。好，非常谢谢大家收看，别忘了给我们方方面面要按赞订阅跟分享，要给凯哥也按个赞哦，方方面面我们下次再会，拜拜，拜拜，谢谢亚芳，谢谢大家。